颜色了吗？别的不用看，看这个糖的颜色。自己建的，这都是特别贵的。我们还晾晒了不少呢。看看，我们还晾晒着不少呢。再烤鸭多焖一会儿，就可以吃饭了。哦，来给我。哦，明白明白。嗯，好嘞好嘞。哎，放心吧。哥，得离远一点。和众是这样。